今天我们来分享这首非常好听的《再回首》，整体86节奏，加上这首歌非常经典好听的前奏 ，C 调指法编排非常简单。这首歌变调夹夹到四平的比较符合我的嗓音，左手的和弦都已经标在了屏幕的上面，有一个横的 F， 可以用简化的 F 大7来代替，根音在四弦上，一弦变成空弦音。右手我们就采用86节奏常用的节奏型，根三二一二三，一共6拍，不能多也不能少，它的强弱是动哒哒动哒哒，对，强弱弱次强弱弱，对，每一个和弦都是这样的，动哒哒哒哒哒，动哒哒哒哒哒，带着好听还原度高的前奏部分完整的唱一遍。需要这一本每首歌都带好听前奏吉他谱的同学，可以点击下方精简普及，里边有183首经典老歌。再回首，云遮断归途，旧梦，曾经与你有的梦，今后要向谁诉说？再回首，背影已远走。再回首，泪眼朦胧，留下你。伤痛和迷惑，曾经在幽幽暗暗反反复复中追问，才知道平平淡淡从从容容才是真。再回首恍然如梦，再回首我心依旧，只有那无尽的长路伴